怎么样了？杨杨救了，雅雅丽的家属在吗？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孩子可能有危险，你不经的抢救。大美怀孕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啊？大美真的怀孕了，双胞胎。 怎么了？没事吧，妈？怎么了？到底？娘子，这可怎么办？不是，妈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怪小花，全都怪小花。要不是她。 我也不会。你到底对我妈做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做。妈，把话说清楚，到底怎么了？刘亮，快去告诉大夫，大美和她助理有大祸。 粥里面有大黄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说你想喝粥，让我来煮。现在你说粥里边有大黄，大黄是你下的吗？那为什么要下大黄啊？刘亮，你最好问清楚，我去找医生。 你怎么那么糊涂呢？这是违法的，你知道吗？大美要真出什么事，得蹲监狱的，你明白吗？我是看你对小花，就是放不下，我想帮帮你，所以你就给自己下药，然后你再诬陷小花要害你，然后让我拿这个理由跟他分手，你是这么打算的吗？啊？这么低级的手段，你怎么想得出来啊？ 我早就让你不要管这些事情，你为什么非要管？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放手，非要弄出人命来？你才肯罢手啊？我哪知道大美她怀孕了，谁知道她要喝那个粥啊？谁喝都不对呀！妈，这么多年你一直辛辛苦苦的，我一直想让你过得更好，想好好的孝顺你。 可你为什么非要去干涉那么多事情呢？我跟你说了，我能处理好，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？为什么三番五次的不依不饶呢？你非要把我给逼死了，你才罢休是吗？你以为我愿意吗？谁让咱穷怕了？谁让咱欠了那么多的外债呀？哪个当妈的不想让自己的孩子过上幸福美满的生活？ 没事，孩子保住了，没事了。张红呢？他们来吗？他走了，你忘了？其实。
其实你这么舍不得他，为什么不对他好一点呢？刘亮，你妈到底想怎么样？她对我是有多不满意呢？总是要跟我过不去。上一次买菜，这次居然还下药，她到底想怎么样啊？你跟你妈能不能好好谈一谈？这一次幸好大美没事儿，她要是有事儿的话，我真的跟你们没完。小花，我们分手吧。分手吧，对我妈不好的人，我不能接受。你觉得我对你妈不好是吗？我对她没有过半点怠慢，也没有过半点不尊重。你居然觉得我对她不好，我只能说你眼瞎了，没有什么好解释的。你想分手，真的只是因为你妈吗？